大家好，我是陈哥，我们今天继续《愤怒小鸟2》这款游戏。今天的话，我们还是一样先玩一关冒险关卡，然后重点来看一下，我们有没有进入那个缤纷的全欧那个锦标赛的下一个回合。好吧，这个我们就不玩喽。哦，对了，今天那个还财富塔可以抽一下，看一下我们今天的运气怎么样啊？哎呀，看来今天要干的事情很多啊，但是事情再多啊，每天必玩的这个关卡我们还是不能错过的。今天要挑战的好像是285关，这一关的话回合数有点多，大黄鸟吧。蹦蹦蹦蹦蹦蹦蹦，哎，这一关小黄鸟吧。回，哎，他这样还站得住？不可能吧！哇，这样子他都站得住，这一关这么简单，我们居然浪费了3只小鸟啊！不应该。其实这一关一只小鸟就可以了，优先打这一堆积木，我感觉就可以了。刚才没有仔细观察，好吧，再看吧。这一关我看一下啊，这一关优先打这个位置吧。好，可以啊，顺着水流砸过去，诶，再砸，使劲儿啊，可以啊 ，OK 了，和我们预想的是一样的。然后是第3个回合，这一关小史黛拉可以啊，砸过去，对。这一关好像不难哦，目前看是这样。这里的话优先打这个啊，让他从这里留下来打到这里就行了。用哪只小鸟？小黄、小蓝还是小黑比较保险吧？可以啊，瞬间搞定。这一关优先打后面这一个，用小黄鸟吧。哎呀，但小黄鸟的话会造成一个问题啊，对，就怕这样，就是它平的倒下了，没有先倒向这一边啊。那这样的话，这个水流的作用它就发挥不出来了啊。不过还行吧，那我们只能用小蓝鸟再补一下刀。然后这一关肯定是打这里啊，啪，哎，再流下去，完美。哇，哎呀，哎，可以。好嘞，这样的话我们就通关了。哎呀，这里我们电不够了啊！这是285关了啊。然后是下一个回合。首先我们最关心的问题就是我们这个有没有进入下一个回合啊？这样的话我们淘汰的他居然3200，哎呀，没有进入决赛啊！进入决赛的是这个家伙啊，不过他真的比我们厉害，我们2700，他那个3200啊，那确实比我们高。关键是我们还玩了2次，那就是说我们的水平也就是这样了。他确实厉害啊！好吧，那这样的话我们就来挑战一下财富塔吧。这好像最后的机会了吧？我感觉今天如果后面的帽子再抽不到，估计就真的抽不到了。哎，怎么会出现在这个位置呢？
今天我感觉啊，这个第一格那个位置尽量不要抽，对，我感觉这个第一格出现的概率会很高，出现那个小卒的概率啊，就不管什么情况下，第一格尽量都不要抽。有那么一种感觉啊，但是这个感觉不一定就正确。你看，它又出现在第一格啊，有时候就是有这种感觉啊。好的，这里的话第15层，然后前面一个连续出现3次以后啊，那可以偶尔抽一次。最安全的应该是第2格和第3格，而且第一个它这概率很高啊。哎呀，这里抽，这里肯定要继续啊，20层就在前面了。就在这里啊，这第一个。哎呀呀呀，那第20层又没抽到。哇，这60个钻石哎，如果能抽到就发财了。第25层，这里我们继续啊，100块钱我们也要花了。哎，200的话就不花了，我们看看广告放弃吧。哎呀，今天的话抽不到啊，算了，这只能退出了。虽然30层就在前面，但是再抽下去肯定会浪费很多的那个宝石啊。好吧，然后我们去玩一下家族对战。然后今天的话，神鹰训练营再玩玩吧，我们要自己训练一下这种连续房间的战斗。就是怎么发射子弹是最优的啊！这一关看一下，先把这个引爆了吧。哎，倒，引爆天梯，可以，砰！哎，那个这样就可以啊！你看这个也是会倒，哇！这个真是蝴蝶效应啊！就这里引爆一个天梯，有这样的效果啊！这一关，小红鸟，小白好像，小白也可以啊，在这个位置下个蛋。哎，炸到了。我们是想这样，但是没想到小白他自己撞这里了。我是想蛋下这里砸到这里，然后小白砸这里这样，但是和我们想象的有些不一样啊。我还行了。这一关的话，这个天梯还有这样效果吗？估计比较难啊。哎，往哪边倒？往这边倒。算了，我们还是用小黄鸟推他一下，然后让大黄鸟砸他。哎呦，再靠他一下。好的，这样都倒不了。蹦。好嘞，然后是最后一个回合。哎呀，这小白算了，神鹰训练营吧。啊，不是神鹰魔法，不是神鹰训练营啊。好吧，然后再玩一下神鹰训练营。
哎呀，这个不要再给我看了，我好伤心啊！我居然失败了。我昨天的话，我们为了好好表现，特地玩了2次了，已经是尽了我们自己最大的努力了啊！这还输了也没办法。哎，这里我们是第12万名。然后是今天的神鹰训练营，这一关，看一下，打红鸟，他非要把我们拉过去，讨厌！直接我们压他。本来我是准备先打后面的，然后用这个。看一下这个花或者这个花能不能把这个搞定啊？他一定要把我们拉过去，我们也没办法。这一关有没有小黑啊？没有小黑，小蓝吧。哎呀，差一点点，差了一点点啊！差一点点就一只小蓝鸟搞定了。然后是这一关用大红鸟也可以，用那个小黄也可以，再压过去，压。那边，哎呀，这一关。反正超过那个，感觉超过3只小鸟啊！每个房间，不管哪个房间，只要用的小鸟超过3只或者等于3只，就已经是输了。感觉这一关加个蛋吧。这里史黛拉吧。可以啊，不，倒，可以，2只小鸟还可以接受啊。这一关打这里吧，嘣，然后这一关从中间穿过去。喂，可以啊，但是分数为什么还只有？我感觉我们已经很努力了，为什么分数还这么低？这一关，不太好啊。嘣，可以啊！早知道就我们用小黑了，是吧？然后是小黄牛，好吧，那就最终成绩是2400万。这个分数看上去好像不高啊，其实应该是可以的，我感觉啊，因为前15万应该是没问题。哎呀，被打脸了，看来不好啊，勉强15万名，而且时间还有2个小时呢，那就是要15万名多一点。哎呀，我们自我感觉挺良好的，其实不对啊。那行吧，把这个可以领的领一领。那我们今天就到这里了啊！今天其实都挺失败的，神仙训练营没有进入前15万名，然后那个缤纷的什么大乱斗啊，没有晋级。唯一值得高兴的是那个关卡一次性过了啊！那行吧，那我们今天就到这里喽，拜拜。